边落木萧萧下，不尽长江滚滚来，锦瑟无端五十弦，一仙一柱思华年，庄生晓梦迷蝴蝶，望帝春心托杜鹃，沧海月明珠有泪，蓝田日暖一生烟，此情可待成追忆，只待当时已惘然。你好，对首诗可以吗？对首诗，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，山重水复疑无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，小荷才露尖尖角，早有蜻蜓立上头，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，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，大漠孤烟直，长河落日圆，好雨知时节，当春乃发生，随风潜入夜，润物细无声，空山新雨后，天气晚来秋，明月松间照，清泉石上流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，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，飞流直下三千尺，疑是银河落九天，但使龙城飞将在，不教胡马度阴山，黄沙百战穿金甲，不破楼兰终不还，君问归期未有期，巴山月已涨秋池，何当共剪西窗烛，却话巴山月已迟，自古逢秋悲寂寥，我言秋日生春冲春朝，晴空一鹤排云上，便引世行道必消，劝君更尽一杯酒，西出阳关无故人，羌笛何须怨杨柳，春风不度玉门关，我自横刀向天笑，气流肝胆两昆仑，昔人已乘黄鹤去，此地空余黄鹤楼，黄鹤一去不复，白云千载空悠悠。中国大陆西安一名网友随即找路人进行对诗，没想到遇到超强学霸背诗，诗词句句对上，简直倒背如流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。春潮带雨晚来急，野渡无人舟自横。春江潮水连海平。不要了，谢谢。哎，姑娘，姑娘，姑娘，那个礼物，礼物有礼物。好，陕北的狗头大红枣，可以品尝一下，太厉害了。你们是从哪边过来呢？是从哪边过来？就是本西安本地是吗？是本地。啊，哎呀，给西安加200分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。白日依山黄河路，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红豆生，春来发，愿君多。此物最。床前明月，疑是地上，举头望明，低头思。白日依山黄河路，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红豆生，春来发，愿君多。此物最。床前明月，疑是地上，举头望明，低头思。好。汗滴禾下，谁知盘中粒粒皆春眠不觉，处处闻啼鸟。床前明月，疑是地上，举头望明，低头红豆生。糖果，红豆生。糖果，人蜘蛛性本善。人就是蜘蛛吗？你有两个？对。那我再绑。你现在两个了耶。还有一个。你还在一个？对。你有没有洗澡？有啊，我有洗澡啊。一个是最丑哦。对，我们家最可爱的是谁？是我。那我们家最漂亮的是谁？是妈妈。那我们家最丑的是谁？是妈妈。妈妈的衣服，你今天穿妈妈的，你喜欢？我知道不是喜欢去抢我花吗？啊？我知道不是可以。吃什么饭？小娃娃。他不是会偷吃袜子吗？哦，偷吃袜子哦。嗯，条纹袜。条纹袜。嗯。哦，条纹袜，我听懂了。你有很棒吗？有。你现在两个了耶。
还有一个。你还要再一个？对。你要干嘛？